我们继续来观看2022新乡 WTT 世界杯男单半决赛，冈本智和大战奥恰洛夫的比赛。现在双方进行的是第二局的比赛。冈本智和啊，第一局是险胜。第二局1-1。反手的反失，球出台。还是反失。冈本智和3-1领先。奥恰洛夫改变发球方式，但是这种发球方式好像啊对冈本没有任何的影响。冈本也是不为所动，但是昨天奥恰洛夫就是依靠这种方式战胜了樊振东。反正手，哇，冈本，哇，5-1，奥恰洛夫请求暂停了。可以说冈本智和已经成为了中国国乒近10年来最大的一个威胁。冈本智和出现了一次失误，那他以为这板球是没有落在台面上，那这是一个擦边球，白短杀球，奥恰洛夫连得2分。现场也是安静了一点点。冈本连续杀球，奥恰洛夫连续给高点。冈本他的喊叫呢非常的有特点，自己得分的时候才喊，自己丢分的时候呢是鸦雀无声。4-6。接发球，球出台。转正手，奥恰洛夫连续的追击，将比分追平。奥恰洛夫接发球失误，
反手快撕，6-8。双方上一局就是在6分啊到8分的时候，比分逐渐拉开。我们来看看这一局的走势，跟上一局是否相似呢？张本连续杀球，6-9，那好像比赛的走势啊又回到了上一局那样。张本之和，势不可挡，拿到了第二局的局点。11-6，张本再赢一局。